今天咱们来看一下新手跟老师傅遇到圆形油桶在地上不好挖起来的时候，分别是怎么挖起来的。先看新手，本来新手遇到挖单个物体的时候就是一件很不容易的事，现在遇到圆形的更不容易挖了。他还是选择用推土铲顶着这样去挖，但是油桶呢很容易挤坏，而且没有推土铲的也是没法用的这个方法。咱还是看一下老师傅是怎么操作的吧。其实挖起这个油桶是比较简单的，咱先让躺在地上的油桶站起来，然后利用小臂跟铲斗连接的地方，也就是小臂的终端，压在油桶的上边。压的时候不能太过于用力，这个时候咱伸小臂，内收铲斗，微微的下压一点大臂，油桶就挖起来了。这个方法呢非常好用，学会的老铁给个双击关注。